我就含慢袂晓讲，袂晓讲话啦。我谢谢哈喏，甲欢喜安尼，恭喜安尼。看我孙啊安尼吼，哈喏，系安尼，啊对，哈喏，安尼就好。我看为啥叫侬真欢喜哈？哦，祝伊百年好啊，好好，安尼好啊，谢谢。对，看他今天结婚了，很高兴。然后就是因为他这小孩子很孝顺他的妈妈，能够代替他妈妈牵他进来走进会场，我也很高兴。然后祝他们百年好合，然后永浴爱河。谢谢。哎，我跟怡珍说。永浴爱河，婚姻美满，幸幸福福，快快的过日子，过日子，两个要和好。我们白头偕老。希望甲一生哦，幸福美满呐，吼。我是那个吉煌的舅妈，也是今天的媒婆。祝吉煌跟怡珍两个可以永浴爱河，百年好合。最重要的是赶快生一个白白胖胖的小孩，让我们大家都很开心。就这样，要幸福哦。真幸福呀，你胖宝宝，好的，爸爸妈妈你欢喜啊，永浴的，谢谢。阿吉啦，我以前无讲足够，但是你都一定要甲疼疼，任何代志爱甲包容，两个爱互相相爱，互相照顾。阿吉啦，以前早生贵子，让恁爸爸会当较早日成功。谢谢谢谢。就。吉煌，就是祝你新婚愉快，加油！真的很替你开心，对，因为刚刚整个过程其实都很激动，都快哭了，所以希望你们能好好的一起生活。你要讲吗？有，就祝早生贵子，永浴爱河。对，重点早生贵子。对。二哥，真的恭喜你结婚哦！谢谢你，永浴爱河。好了，这样就好了啦。真的啦，你不要再录了哦、喔。好了啦，就这样啊、喔。NG。好啦，很谢谢你这样一直照顾我啦。然后我们两个人就是，你真的对我很好。然后就是我会啊，好好的改变，让你觉得不一样的我。新婚快乐，拜拜。祝妹妹那个跟吉煌两个永浴爱河，然后白头偕老，早生贵子。祝妹妹还有阿琪永浴爱河，早生贵子。跟吉煌永浴爱河，百年好合，然后家有天成，早生贵子。好的，谢谢。祝你们每天幸福快乐。好，谢谢。祝福怡珍、阿吉两个永远幸福，永远快乐，要幸福。谢谢。幸福快乐。祝妹妹跟那个阿吉两个幸福美满。幸福美满。然后那个早生贵子。永浴爱河。主要吼，咱来到底来佚佗啦吼，啊，咱来度蜜月啦吼，咱这看要到底好食啊，你著讲实些啊，好无好无好无。二哥新婚快乐，恭喜你结婚，百年好合，永浴爱河。好的。OK。二哥哥，恭喜你。二哥你好，我是聪蛋，然后新婚快乐，祝你永浴爱河，谢谢。戴小姐、啊，这个我女朋友。好，这样就好了。祝福这个吉煌小弟那个一切平平安安、顺顺利利。
祝福吉皇早生贵子，然后夫妻之间互相包容，好啊，互相体谅，然后事业更成功，就这样子喽，谢谢。吉皇，深深的祝福你早生贵子，过了快乐的生活，谢谢。叔叔恭喜，好吧，然后说恭喜你娶到一个好漂亮的新娘子，娶到，娶到，对，好漂亮，样子好漂亮的新娘，新娘，对，对，好棒，对。好啦，恭喜恭喜吉皇哦！好，祝你们永浴爱河，永远幸福快乐。哎，吉皇，我是世宏，恭喜你结婚了，希望能够早点生小朋友，赶快那个，然后非常非常祝福你这样子。嗯。帅哥新郎，恭喜你哦，娶得美娇娘，祝你们百日好合，早生贵子。吉皇，我是吴俊龙，恭喜你了，谢谢。来，吉皇祝你永浴爱河，早生贵子。哎呀，要生一打哦。好，谢谢。好，祝你们从此过着那个幸福快乐的日子。白马王子带着白雪公主一起那个远走高飞。谢谢。喂，吉皇，我是伟成。今天你的大喜之日，所以台湾的生育率靠你了，所以你们要早生贵子啊。谢谢。吉皇，我是陶龙，祝你新婚快乐，早生贵子。吉皇，恭喜！但是你真的有想清楚吗？我已经受苦了两年，虽然我们也是同一天，但是还是祝福你，谢谢。吉皇，恭喜你结婚了，你千万不要忘记我这个半个媒人哦，要永远幸福快乐，祝福你，拜拜。好，吉皇，祝早生贵子啊，加油加油！来，今天的新郎新娘，恭喜你们！希望能够沾上你的喜气，大家都幸福快乐。哎，吉皇，恭喜新还真的新年快乐，新年快乐！新婚快乐，一定要幸福哦！早生贵子，永浴爱河，祝最帅的吉皇。新婚快乐，然后永浴爱河，然后祝你早生贵子，儿女满堂。哎，吉皇祝福你新婚快乐，也希望你今年高考能金榜题名，谢谢。哎，我是吉皇同事，你好。很高兴他今天完成终身大事。恭喜他完成了终身大事，谢谢。祝他百年好合啦，早生贵子啦哈。然后那个早生贵子，然后希望天天幸福。啊，吉皇，恭喜你啊！这板桥风水不好，你要离开板桥才结婚了啊！祝你新婚愉快。好，吉皇，你虽然弃我们而去啊，没有关系。好，早生贵子，恭喜你啊！再见。跟陈吉皇认识很久啦，看他现在能这样幸福美满，我们真的很感动。陈吉皇加油，干杯哟！爱你哟，爱你哟。就是阿吉啊，大学有一阵子跟你很好，然后虽然说后来就是有暂时失联，但是听到你结婚还蛮开心的，真的很开心。然后今天就是玩游戏还有帮到你，就是希望你可以幸福一辈子这样。好，我们从那个大一开始进来就认识到现在，也是我觉得我是我们大学同学里面认识最早的两个人。我觉得我在你身上学到蛮多事情，然后我觉得你是一个很孝顺，然后很上进的小孩，所以很开心你今天结婚，然后恭喜你，祝你永远幸福，加油！我要看这里嘛，阿吉，恭喜你迈入人生的下一个阶段了，加油！阿吉一路走来，真的就是有你这个朋友，我也是非常开心。今天看有这样子的幸福的画面，我很开心，祝你幸福，好好加油，我们还是要去打球的。阿吉要幸福哦，早生贵子。来，换朱乔讲一下。阿吉就祝福你，这样要幸福，谢谢。Hello， 阿吉，恭喜你进入人生的一个新的旅程，一定要甜甜蜜蜜，幸福美满哦，恭喜恭喜。
早生贵子，谢谢。好，吉皇祝你幸福快乐。我是金伯，我祝福那个吉皇幸福，跟新娘子幸福，永浴爱河。祝新娘新郎早生贵子，看镜头，看镜头，早生贵子，永浴爱河，白头偕老。还有，你要想一句。让你想一句，一马当先，谢谢。阿妹干嘛了？哦，多生几个好了。对啊，哎，要生，不生啊？早生贵子，还有，恭喜新娘子，两个。怎么说呢？不会讲哎。祝他们两个幸福快乐。OK 了吧？祝你永浴爱河，百年好合。哎，我祝吉皇爷的永浴爱河啦。啊、哦，圆圆满满，幸福快乐，谢谢。祝福金公恁阿婆长长久久啊，早生贵子哈啊，未来事业很大啊，事业发达哦啊，两个有共同美好的家庭，谢谢，恭喜金公哦，今日我祝古公祝欢喜啦哦，帅哥你好，我是林阿金呐。然后祝你们哈，新婚愉快，然后早生贵子，永浴爱河，白头偕老。好，谢谢。好，谢谢。爱国公下面无啦，我都讲。好，祝他们百年好合，早生贵子。吼、哦，安尼会使啊啦，好啊啦。啊，两个爱好好啦。吼、哦，啊，个性大家爱互相。互相尊重。对啊。是不是？啊，迄个大家工作侪啊，免阁讲。无，别人无讲伊这，我今仔一路缀伊到即嘛，别人无讲伊这。你遐无聊，你一路缀人甲食。难怪，阮也卖去讲个啊。好啊啦，会使啊啦。无啊。大家加食一寡啦。你变金了。对无，好，这上亲嘞，这上亲嘞，这阿金上亲嘞。阿姨嘛足乖呀，嘿，系啊。所以讲，你爱祝金光未来事业发展。你照伊着话，是不是？啊，你厉害啦！好啊啦，安尼会使啊啦，哦。啊，这嘛阿金啦，欢迎，很高兴。金光，很高兴，恭喜。安尼在哦。学长早点增产报国。然后结构力学有问题的话，可以来找我，谢谢。我已经不能看了啦，我没有啦，我帮那个广兴说他心中的话了哈。那广兴是说那个今年看你啦，没关系的，那明年就看他的了啊。谢谢，好，拜拜。祝吉王那个早生贵子啊，明年这时候就喝那个满月酒，然后就恭喜他。我是阿金哈，啊，叫李吉煌啊，上面啊，叫李吉煌那个事事如意啊，早生贵子啊，啊，百年好合。我祝吉煌，对，让早生贵子，然后好好的顾好他的老婆，然后顾好他的家，然后对长辈孝顺呐、啊，嗯。祝你们早生贵子。好什么那些很急救，我希望你可以好好对待我的好朋友。你要跟新娘讲，对，我要跟陈吉煌讲，要好好对待怡珍。如果怡珍不幸福的话，我们就会全部杀到你家去，外加你的朋友。对，还有这一群，帮我们配合一下，配合一下大家。大家要一起帮忙助阵哦。OK， 没问题。